Hello， 大家好，今天是2月26号，美股盘前行情快报，我是阿哲，我们又再次见面啦。美股跳空大涨，但千万注意，这不是一个好的买入时机，反而是一个高点的倒计时。特斯拉强势止跌，支撑有效。那么接下来怎么看？昨天加密货币大涨，稳定币Circle大涨 35%， 这次的上涨你有把握住吗？这是反弹还是反转呢？我们看到今天的行情图板。首先我们看到本期视频的行情目录。今天是市场观察纳斯达克指数第295期的视频，那么阿哲呢依旧通过以下的3个部分讲解本期视频美股的盘前观点。我们在第一部分要讲一下有关212的变盘在当下又再次的出现了，我们这个知识点讲了有1年多了，那么每次出现我们都会提到这种变盘点的识别技巧，那么今天我们再回顾一下。同时日线变盘如何识别以及日内变盘阿哲也会再次的告知。最后我们再讲一下日线的趋势，目前的纳斯达克指数有没有因为昨天的跳空高开而有所改变。那么对于指数环境有所了解之后，我们再看到其他的个股的分析。第二和第三部分阿哲会讲到特斯拉、亚马逊、英伟达、华为、谷歌、甲骨文、MSTR、微软、博通、AMD、HOD、APP、SOXL、Circle、Meta、OKO、PLTR、Coin、美光、MP 等以上的个股标的。希望以上内容能够依旧对您有所帮助。如果您是位新同学，那么阿哲有一个温馨提醒，你会发现我们的目录当中有很多的内容需要阿哲去讲解和分析，所以一般视频时长呢会偏长一些。当然了，阿哲也知道大家不是每一只股票您都感兴趣想要收听，所以把每一只个股进行了一个时间轴的划分，那么大家点击对应的时间轴就可以快速跳转最想要观看的那一部分内容。希望这一个设置能够帮助到您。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到第一部分，今天的正式内容，212的变盘如何去进行识别。那么何谓212的变盘呢？它其实很简单，只要你能够看得懂图表当中 K 线的颜色变化，那么你就可以知道哪一天会是日线产生的变盘点。那么何谓变盘点？就是容易产生市场高低点的一个地方。那我们举一个之前经典的一个案例啊，就市场在下跌的时候，你看到它的颜色变化是不是下跌为阴线，是不是 K 线红色为阴线，绿色为阳线。那么只要出现有2天的阴线下跌，2天的红色，1天的绿色，再加上2天的红色，这就是一个212的颜色的排列。那么这212呢，它的颜色没有说固定这个212是什么颜色啊，一是什么颜色，它这2天可以是红色也可以是绿色，但只要前面是红或是绿啊，定好之后，后续呢就要保持这个2的颜色是一样的，那么中间呢就是异色，就不一样的颜色就行了。好，出现之后它就形成了一个212的颜色排列，而这个颜色排列只要延续下去，那么这个变盘点呢就不会出现，而如果一旦改变这个顺序，那么就会出现变盘点。比如说曾经这里2根红色，1根绿色，再加2根红色，所以它的下一根呢应该是1根绿 K 线，当天这里也是绿 K 线，所以它依旧是2之后的1，那么是没有问题的。那么这个1呢是绿色的，那么后续它应该再接2根红颜色的 K 线，那你会发现后续这一根呢它是红色也没问题，这里有1根。好，那下一根理应也是红色，但它却还是绿色所以这一天呢它是变盘点，因为它打破了规律，这2天的红色没出现，而出现的是另外的绿色，所以这一天就是一个变盘点。变盘点产生时如果是下跌的，特别是大跌之后大概率是一个低点变盘。如果变盘点之前是上涨的，特别是有加速上涨，那么这一个变盘点大概率是一个高点变盘。而212变盘是专门应对于市场加速时产生的变盘点，如果是震荡行情所产生的变盘点，一般效果呢会差一些。我们再看到近期的，比如股价这一次的下跌，当时这里呢有2根的阴线，当然第1根呢也是阴线，但是我们主要关注的是有没有212的产生，主要看后面这2根阴线红颜色 K 线，这一天呢是绿色绿 K 线，后续又多了2根 K 线，它也是红 K 线，所以这个212呢它又是一个2阴1阳加2阴，后续它应该走出的是另外的1根阳线，但你会发现它这一天不是阳线是阴线，所以这一天是一个变盘点，而又结合之前是单边下跌，所以这个变盘点大概率呢就是一个低点变盘。这种单边下跌产生的和单边上涨产生的绝大概率就是一个反向的变盘点。当然有时候我们也可以进一步的确认，比如说变盘低点产生之后，那如果后续它还是继续下跌，那么这种情况下哪怕你认为它是变盘低点，你也不应该随便买，或者说你只能左侧买。那么另外一种
判定方式就是最好是变盘低点判定之后啊，它能够涨起来，有明显的止跌阳线会更好一点，突破阳线。像之前这里是吧，我们判定它是一个低点变盘了，当天是阳线比较好，然后第二天又是反包，是吧？就更加判定它是一个低点变盘。所以这就是一个212的一个变盘技巧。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到现在呢，它也产生了212，2天的绿 K 线，1天的红 K 线，再加2天的绿 K 线。在昨天的盘前广播当中，阿哲有提醒到啊，就昨天的交易基本上会确定会出现一个变盘的组合。那么212呢出现了，那么212产生之后，后续它的变盘点就是再有一根阳线，那么就形成一个变盘点。而又因为它产生于当天上涨和加速上涨当中，所以这种阳线的变盘将是一个高点变盘。当然呢，它也有可能不出现阳变盘，而是2天的阴线变盘。如果2天的阴线是明显的下跌产生，这个变盘点是有机会是个低点的。所以到时候我们要关注一下，它是继续上涨收阳产生变盘，还是下跌2根阴线产生变盘。那么我们需要去判定它是一个低点变盘还是高点变盘。所以这就是我们所讲到的212变盘。好，那么这个变盘点技术，我们再结合一下日线之前所讲到的关键空间点位。我们之前讲过啊，最近的市场有几个关键价位，那么临近的最关键的一个就是23400，我们说过很多次，这是非常关键的一个支撑位，之前被破位之后有效跌破，已经确认了多次了，所以这一次的反弹的空间，我们说极限就是23400附近。而后23000呢是一个强弱线，如果它连23000都过不去，那么继续往下收跌的话，那么这种下跌容易是加速的，这是我们上期的观点。好，现在它是过了23000，也就是说它不算很弱，也算是还可以的一个反弹。那么这个地方往上走，那么下一个关键的空间就是23400到这个左高附近的这个区间，所以这是一个强势的压力区，也是呢极大可能是一个反弹非常容易滞涨和转向的一个地方。如果这里继续收阳线，那么上涨触及到左高附近的这种共振压力区，产生时间上的变盘高点以及空间上的滞涨 K 线，那么将是一个绝大概率的一个高点形成。当然这个地方如果能产生的是快速突破，那么在不跌破23400之前，我们还可以依旧看涨。所以你可以有左侧的看法和右侧的看法。左侧的话呢，股价上涨如果遇到变盘高点，可以左侧高抛；右侧呢，等待一个明确的压力行为，比如说上涨到23400，出现一根长长的上影线，亦或者是站上左高，然后再快速跌破左高，这种动作也算是一种高点的确认，这种是偏右侧的。那个时候就不管如何要高抛了。还有一种是相对可能更弱一点的，就是它不去突破23400附近的空间，而直接选择跌破23000。那么这个呢，就说明之前的突破无效，它依旧呢相对偏弱，那要小心后续依旧看跌。所以当前的行情走势，阿哲依旧是这么去看的。股价呢目前是一个反弹过程当中，左边的高点是一个强压力区，越靠近这个高点，越小心滞涨 K 线的产生和变盘高点的产生。所以这种点位呢，它肯定不是多头的进场点，而是空方择机做空的点位，做的是后续的进一波的破底行为。这是一个阿哲认为在交易上呢允许存在的空方的进场点。当然这种空方进场点呢，最好配合强势的滞涨，比如说长上影线、反包阴线等等的去进行，最好不要做左侧左侧的话呢风险会比较大。那么什么时候会改变这种观点呢？就是它要有一根强势的阳线，直接呢收在23400之上，那么在不重新跌破23400之前，那么就不能够去做空，不能呢轻易去看空，这种结构就会被打破，市场呢就有机会后续走出反向的上涨。这是目前我们的一个观点，这也是之前经常提到的观点。我们现在呢是做一个更进一步、更细节的一个推演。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到第二部分，叫日内的变盘点。所谓的日内变盘点，是阿哲呢是建立于近期我们在日线的波段上呢不太好去做多不太好去做太过于长久的交易因为市场目前的一个方向偏震荡、偏多空不明，趋势呢相对的不太明朗，所以短线呢可能会更加适合。所以我们加入了一个日内的时间变盘点。那部分同学呢，如果做的是日内交易，或者说相对短线1-2天的交易，这个日内变盘点对您的帮助，阿哲认为是非常大的。刚才我们所讲的是日线变盘点的判定，目前我们所讲的日内变盘点呢，是日内阿哲所给到一些变盘时间。只要您有看过阿哲的盘前广播，阿哲呢每天美股开盘之前都会去写到给各位呢订阅粉丝同学和财经同学所去提供的一个福利。你会看到有一部分叫做日内变盘点，香港时间的变盘时间窗。这个时间点呢，是阿哲认为在日内的15分钟图表当中，纳斯达克指数容易产生高低点的时间区域。
比如说在2月的24号盘前，阿哲给到的第一个变盘点是10点45，在上期视频我们有讲到啊，当时是不是也是这个变盘点作为第一个？而后市场实际行情当中呢，是出现了15分钟第一根 K 线下打创了一个低点之后重新收回来，这种行为呢产生了一个变盘的低点，然后当边一路加速上涨到12点，在这边凌晨的时候出现了一个滞涨震荡调整。那么调到3点15分后，市场启动，再次出现一波上涨，当然这中间呢隔了一个收盘时间。在2月25号的盘前，阿哲给到第一个变盘点也是呢我们第一根 K 线，价格呢出现上涨，而后延后一根才见到一个高点，在11点附近见到一个高点，而后在调整震荡后啊，到了2点的时候再出现新一波的一个上涨，所以这就是一个变盘点的作用。当然这不是一个100%，每个地方都是一个高低点，但大概率啊它容易是高低点附近所产生的一个时间区域，所以在低点变盘附近寻找做多机会，那么在高点变盘附近呢考虑做一些减仓或者说获利兑现的手段，那么这是时间变盘点的一个效果。那么接下来阿哲要说一下今天最新的第一个变盘点，那么同样的依旧呢是我们第一根开盘的 K 线，这是要注意的。每天的变盘点呢少的话呢会有2个，多的话呢可能会有3个甚至4个。那么阿哲会在测算完毕之后，在每天美股开盘之前，在盘前广播当中去写出来。所以阿哲等下播之后呢，会写一下今天的盘前，而后去发布。那么听到这里，我们讲了日线的变盘以及日内的变盘，那么希望这个变盘点时间能够对您的交易能够有所帮助。如果您是老同学，那么听到这不要忘记为阿哲的视频照常点上您宝贵的小红心，宝贵的点赞。如果您的时间相对的宽裕，那么阿哲也希望大家可以在视频底下的评论区可以留下您的宝贵评论，亦或者是对阿哲的建议。当然了，如果您是一位新同学，那么阿哲也希望大家在点赞评论的同时，可以点击视频底下的订阅按钮。在点击订阅之后，您会成为阿哲讲究频道的订阅粉丝观众。那么未来我们可以持续的、长久的学习技术分析和了解美股行情。那么同时，您可以把这个全部铃铛给点开。那么未来阿哲的每一期视频在更新的同时，会第一时间通知到您，您就不会错过阿哲的每一期视频了。同时在订阅阿哲之后阿哲会赠送大家3重粉丝福利。那么其中一个福利呢，就刚才阿哲所讲到的盘前广播的一个限时体验权限。您呢在一定期限之内可以跟财神同学一起体验我们的盘前广播，也可以每天得知呢盘中的时间变盘点。不过这里要提醒一下，这个变盘时间呢是阿哲这边的香港时间的时区。如果您要去进行一个使用的话呢，根据您的时区需要去转换一下所对应的变盘时间。那么怎么去领取我们的一个每天的美股盘前广播和订阅的粉丝福利呢？您在右上角弹窗小卡片当中，您现在可以看一下我们的视频右上角有一个弹窗小卡片，点击对应小卡片，您就可以找到助教，而后跟助教呢就可以领取一下我们的一个每天的盘前广播和一些其他的订阅粉丝福利了。那么在此，阿哲再次感谢大家的点赞、评论和订阅支持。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到第3部分。第3部分我们要讲一下纳斯达克指数的日线图表的趋势分析。目前呢，我们所看的是纳指的日线图表，在图表上呢有一些颜色飘带还有一些趋势类的指标和颜色 K 线，那么它共同组成了一个叫做上海趋势图的一个趋势分析模板，也是阿哲呢平时做交易时会去经常看到的一个趋势指标。在后续的个股解析当中，阿哲也会反复多次的去讲到这个上海趋势图的一些研判的标准，它也属于我们订阅粉丝同学的其中一重福利。大家呢如果是订阅阿哲之后如果您没有装过这个指标的，都可以去找助教，我们去体验安装一下，去看一下您手中股票怎么去分析。那么目前我们所看的指数的环境，它是处于一个黄色飘带的过程当中，黄飘带它就说明当下是中短线的空方趋势。所谓的空方趋势，就因为市场它容易走的是什么呢？新低而不容易新高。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强调多次，就左边的高点将是一个压力。为什么呢？因为它目前就是一个空方的趋势行情，那么左低它就容易被打破。所以你会发现近期的市场是不是经常把左边的低点给击穿，不管是有效跌破还是无效跌破，它容易被击穿。而左侧的高点它是不是越来越在降低？所以这一波反弹，如果它依旧无法去有效突破左边的高点，甚至都不能去扫过左边高点，那么是不是依旧还是一个高点降低的过程？那么空方趋势就意味着高点是不断降低的，那么低点是会被打穿的。所以我们说这里如果出现滞涨的信号，高点变盘信号，那么可以建立我们一个空方的思维，就是这一波下跌会击穿左侧的低点，
它将是一个相对短线、短波段的空方进场的一种博弈空间。这是建立于市场会延续黄色飘带的概念之下。所以我们要知道什么时候空方可能不能随便进场了，就是市场呢开始能够去击破这个高点的时候，就不管有没有效只要刺破就行了。刺破这个高点就说明空方的一个意愿，那么刺破这个高点之后就说明空方不是那么坚定了。那么这个时候一旦回调，飘带能够转为像之前的紫色的飘带，那么就会出现多头的机会，这种叫顺势的机会。而在这种情况产生之前，那么是不能够随便认为它能够反转的。而当前的收盘价是略微突破了一下黄色飘带，所以这里要注意了，一个市场正常的反弹空间一般就是飘带的下沿，像之前这里是吧，飘带的下沿，另外一个就是飘带的上沿和略微突破附近，这种一个呢是属于正常的反弹受阻，另外一个是强势的反弹受阻。那么一般我们怎么去界定它还是处于反弹呢？那么很简单，我们举一个案例我们把之前的一些黄飘带的行情看一下。好，那么市场呢出现黄色飘带了，那我们要知道它是空方趋势，空方趋势的反弹是对于黄飘带的反弹，黄飘带附近会有压力。那如果你发现它突破黄飘带了，一般我们可以这么去界定就是它的有效突破和无效突破。正常看2根 K 线，突破的第一根就开始数了，它是第一根 K 线，第二天呢是第二根 K 线。如果第二天直接就重新跌破黄飘带，一般呢就是空头的机会，是吧？它会容易破低点。那市场再次反弹突破黄色飘带，这是第一根，是第二根能够往上突破，说明呢市场这一次反弹很强。那么价格如果重新转为紫色飘带，那么回调就是找做跌的机会，它容易呢去过左高。这就是对于黄色飘带是否突破有效的一个界定。当你发现如果它连黄色飘带都无法突破，而是重新的跌破，那这种情况下就是一个空方机会，它呢会容易破左低，至少可以看到左低，这种是趋势的顺延。而当你发现市场开始往上突破，或者说它遇阻回落不破前低了，是吧？这说明这一波下跌开始多方变强了。好，另外的就是股价上突破的第一根，突破的第二根，2根里面可以选一个偏高的高点。如果后续还能够被再突破，那么又转为紫色飘带，那么就积极的，只要回调就做多，是吧？只要回调就做多，那回调飘带呢就是支撑，这就是一个趋势交易、趋势的分析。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到，像近期这里是不是也一样的？就突破的第一根、突破的第二根还能往上突破，这种地方一般就说明市场行情不太对。那么股价回调如果是紫飘带，就找做多机会；紫飘带就回调找做多机会。好，那目前呢很明显还没有进入到一种我能够去积极找做多机会的一个节点，因为它还没有去突破2根再往上，也没有去回调由紫飘带再止跌向上，所以都没有。那都没有顺势交易，我们目前只有看到空方的机会。那目前突破的是第一根，我们看一下是否突破了。它的收盘价是23,152.08，而这一天的飘带上沿是23,135.68。大家可以看一下，它其实就是这个负5线的数值。是不是收完过了？收完过了，那它就是第一根。第一根如果今天再收阳，那么就是第二根。那么2天选偏高的作为压力线。正常一个反弹到这里就应该滞涨了，如果再结合一些顶分型的产生，是不是就有一个空方的行情出现？可以看左低。那如果左低不能破，或者说相对的2次回踩不破左低，走出再次的反弹，这种时候就是空方止盈，然后等待可能会有多方的机会，这种就是推演的空方的一个过程。那么另外一点呢，它可能这里不出现强顶分型，或者说它的缺口就是不跌破不回补，而出现了震荡。好，这种时候我们就关注它是否能够突破2的高点，然后回踩紫飘带走止跌，然后再走启动，这种就是一个反转的开始。如果没有产生这种情况之前，就不要随便看反转，就目前就还是反弹。以上就是对于这个趋势飘带的一个使用的技巧，也是启用的一种方案，希望对您能够有所帮助。这是目前阿哲对于指数的一个看待和对于未来路线的一个日线的推演。目前还是只能看一个反弹，而不是说昨天一个跳空缺口就能够改3观。那么以上呢就是对于市场的一个观察。那么后续呢，我们也会用上海趋势图分析个股标的。那么这里呢，阿哲要再次强调如果您是订阅了阿哲今天呢是新订阅的同学，成为了阿哲讲究频道的订阅粉丝观众，那么我们刚刚所讲的3重福利，阿哲在这里再次的做一个强调如果您是新同学，那么记得找到助教之后，第一个就是我们刚刚所讲的福利1，上海趋势图的1周体验权限，这在后续呢我会讲它究竟是怎么使用的，它有很多的组成部分，有很多的用法。而第2重福利呢，就是我们的盘前广播，盘前的一些变盘点和空间的点位，阿哲也会去
给到大家。这是我们第2重的粉丝订阅的福利。好，那么第3重福利呢，就是进阶知识和内部直播课。那么阿哲和阿哲团队老师在每周呢，除了阿哲的公开视频之外，还有一些内部不公开的，只针对订阅粉丝同学和财政同学的一些内部的精品直播课和视频课程。这3重福利，我们会从多个维度去提升各位的技术分析的水平。如果是首次观看阿哲视频、首次订阅阿哲频道的同学，在右上角弹窗小卡片当中可以及时找到助教，而后领取这3重福利。您也可以在我们底下的评论区可以看到阿哲所发布的置顶评论里面，那么在里面有一个置顶链接，点击之后也同样可以找到助教这2种方式都是没有问题的，联系助教领取3重福利即可。现在呢，我们来到第2部分。那么第2部分呢，阿哲有一部分的内容没有写在这个目录当中那么到时候我们在英伟达之后还会讲一下比特币、加密货币市场的一些趋势方面的一个内容，这个作为额外添加的，大家如果感兴趣也可以呢到时候看一下。我们现在看到第1只标的是特斯拉，那么特斯拉的一个行情走势，我们在上周有讲，我们在上期视频有讲到，它来到一个关键支撑点附近，而后出现了一个破位行为。这种破位行为呢，正常你不能说它破了你就认为它有效因为市场有时候会存在一些诱多和诱空的现象，对于关键的支撑它是经常会如此，所以这一天跌破之后，我们说你要看一下它是否会破2根，依旧找支撑，再跌破才确认关键支撑的跌破有效。如果跌破之后快速反包涨上，这一般来讲就是假跌破，它只是一种的一个诱惑的现象，所以这个地方它不是一个有效跌破，而是一个2次回踩。好，2次回踩出现了启动，而且有缺口，这是一个好的现象。如果后续缺口能不补就更好，当然这种可能性呢较低一点，因为市场的环境不一定支持。出现这种关键支撑位附近的反包阳线，一般就说明这个支撑点依旧还是有效的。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可以看一下，曾经这里呢是出现了一个类似于我们的早晨之星的一个动作，我们可以把之前的这一个10日星的地方，也是呢5连阳的低位区间做另外的一个支撑区。好，价格走势出现了下跌而后反抽，那么未来我们知道这个地方是一个强势止跌行为，因为有缺口，有快速的一个向上跳空，它如果能出现回调，那基本上可以找再次的做多机会。那么对于特斯拉呢，阿哲的一个多方的推演路径是比较偏向于如此，就是它应该还会给到一个加仓点，这个加仓点呢是对于前面反包阳线的2次确认、2次回踩，这种买点可能会在日内出现。如果在日线上的话呢，它应该是对于之前反包的一个回落，然后再启动，这种情况呢会更加稳妥更好一些。如果直接上涨，那么就先看左高是否能过，如果左高不过，2次回踩就看一下回踩的力度、止跌的力度。我们在这种区间呢，你就先定义前面5连阳不破之前，这里是个中期底部。如果出现明显的阴线跌破前面5阳的低点，那么这个底部一旦被打破，那么风险就比较大所以5连阳先界定为中期底部，那么最后一根 K 线不要被有效击穿，而后寻找合适的2次回踩加仓点即可。那么接下来我们看到上海趋势图的一个变化。目前所看的是上海趋势图，我们可以看到日线图表上它还是一个很稳定的黄色飘带。那么黄飘带产生的时候我们就知道至少在中线以下我们都不太适合做太过于大仓位的激进性的右侧买点。那么什么时候可以相对去做中期底部支撑后的一个右侧加仓点呢？我们更加期待的是它能够往上突破，而后回踩变止飘带，那么找这种买点是吧？这种是一个相对偏右侧的2次确认的点会更好上仓位。而在这种黄飘带附近还没有转射之前，我们有一些技术确认这里是支撑，那么这种买点呢一般是偏左侧，左侧的话每次买进不要太过于重仓，然后更多仓位留在右侧，因为左侧它往往会比较提前，容易买到低点，容易买的成本呢偏低，但是它也容易失败比右侧呢会相对的确认性会低一些，这是我们要去确认的，这是我们要去明白的。好，而通过周线图来看，市场呢是不是已经在周线上出现了一个不太好的现象，就是它走弱了，价格走势是一个趋势上行没有问题，还是一个止飘带，当它破了止飘带，破位之后我们依旧可以用刚才所教的一个黄色的，那么在破位之后，我们依旧呢可以用一种有效确认破位有效的，那么在破位之后，我们依旧呢可以用刚才所讲的黄飘带的这种处理方式去处理它的诱多和诱空的一种情况。黄飘带是吧？一般突破1根2根这种位置就是压力，就容易呢转向。如果转向的力度不够它没有去破左低，我们再去看是否有转多的一个机会。好，现在呢就是往下破，那破了飘带之后，我们要关注了
它这里是破的第一根、第二根，所以2根里面取偏低的，它是周线支撑、关键支撑啊。这个点如果被跌破，周线上就是一个有效跌破。那么在这个低点不破之前呢，我们做这种中期周线的破位无效诱空行为，那么就可以往上去看左高。那么这里的风险在于这一波反弹它无法过左高，那么就有可能是空方的机会。而最弱的表现就是它这一波反弹不能够站上周线的飘带，就是它连飘带都站不上，直接就反抽遇阻回落，那么这种就是偏空了啊。所以周线上要小心，我们要慢慢去跟踪。周线上的一个飘带的压力呢是在431、433附近。而在日线的关键支撑，先看哪里呢？先看这个龙门线，再看左边这个低点，因为左边的低点呢和我们五阳的低点接近啊，所以这个地方其实可以共用。所以我们要知道是这附近的区间有一个重要支撑区，如果特斯拉未来是这么去走，那么就完了，下跌空间会大大的打开，就很风险。不这么去走，那么在这里所产生的行情就是为了后续新高而去准备的一个震荡啊，筹码的收集，所以这是我们所去关注的。我们现在呢就是399.873了。下一只股票我们再看到亚马逊，亚马逊呢很明显是一个日线的黄色飘带。那黄飘带产生时，它就是空方趋势，而后你要做多呢，就只能做超跌反弹，而且只能是反弹，所以产生了这个白玉 K 线，它呢是我们上海趋势图当中的一个信号，它代表是超跌了。白玉 K 线产生时，如果消失反包，这可以看一个反弹，反弹的目标一般就是飘带下和飘带上。好，那么反弹过程当中，如果出现黄色 K 线，说明它已经超买了。这个时候要小心，左侧有风险。如果收阴线破飘带，就是右侧确认，就是一个高点的产生。如果没有继续维持上涨，那么就维持看涨，但绝对不是一个加强点了，它已经远离了反弹的买点。所以目前的亚马逊进入到了一个超买，而且是反弹过程当中超买，就比较风险，肯定不是一个加仓追涨点。而我们看到周线上。周线上的话呢，是破位之后的一个反抽力度呢不算很强，它的压力在哪呢？压力在这一根前带子 K 线的左高。如果周线能够收盘过前带子左高，它构成了我们交易系统当中的周线抄底信号，那么反弹会从日线反弹构成周线反弹，那么周线反弹空间就会到这一个黄带的目标啊，那么空间就比较远，它呢也是在大阴半附近啊，所以225.453是亚马逊如果能反弹延续。继续走强后的下一个目标，但这个可能性不大啊，因为它的日线这里就开始走弱了啊，所以这个地方就小心。所以除非它继续走强啊，不然的话呢，这里不能够随便再加仓了啊。现在这股票我们再看到英伟达，目前所看的是英伟达的图表。英伟达呢还是在关键颈线位附近在震荡哈，然后又出现了2根 K 线的突破。我们依旧强调，就是阿哲呢对于一个关键支撑和关键压力呢，一般我是比较喜欢看2根 K 线，不管是哪个周期啊，一般会看2根 K 线。像之前的这一个股价的突破，那么只要它从下至上突破走一根，当然它第二天跌破的话就不太好了。就只要它走一根之后啊，它不能够继续保持强势啊，而是就走弱了。这种情况下其实就没有什么有效突破的说法了，所以你会发现它往上走1根走2根，这个时候开始又滞涨了，这种一般就不算是太有效的突破。所以每次突破的时候走1根走2根就滞涨，是吧？它就不是有效突破。像现在走1根走2根又出现长上影线，就不是很好。所以这个动作之下，我们知道它容易回落，回落时呢，如果能够撑得住，还有机会往上破，它将是一个追涨点。当这种追涨点呢，它可能不如回调去买会更好。所以这个地方最好是往下回调，能够回踩止跌，然后去找买点。如果往下破，直接呢跌回来，那么这里小心了，它又要往下去走震荡回落。所以目前英伟达只能做一个风向，不能做一个主要交易的一个做多标的。左高这里是一个压力，这个压力呢已经盘了很久了，目前还没有完全的去过去，所以这个点位它不是一个好的买点，反而是收阴之后的一个风险点，所以要小心它出现这种反包的阴线重新跌落，那么这里就是一个高点的确认，就要小心它这一次再次的回落的力度了。如果回落力度弱，有机会呢有效突破了，因为它的低点一直在抬高，高点呢也在抬高，这种力度收敛，如果这次回落弱，走一根启动阳线，有机会走加速往左高去看，当中可能性目前来看不是很大。我们再来看一下上海趋势图，目前所看的是英伟达的一个图表。英伟达呢，很明显它呢是走一个震荡，但是有点老丫头的感觉啊，因为它的龙门线是向上的，然后目前的趋势，它的一个飘带也是往上在运行，然后紫色的时间呢在变长，黄色呢在变短。价格走势，它后续一样的关注点就是飘带的一个上沿188.6
034，最好在这次回调当中不要去跌破。像之前呢走震荡，它呢在突破飘带之后啊，是无法去有效撑得住飘带的，所以这种地方它就很难去走出趋势。所以每次往上走，它往下都会破飘带，是吧？往上走，往下都破飘带，所以最好是能够有一次回调它不破飘带，而后走启动，那么这才能够走强势，才能走爆发式的上涨。当然，它有没有可能直接从这里爆发？有可能，但是这种可能性不大。而且如果在这里直接启动的话呢，买点就只能够是之前我们在这种地方回踩去买了，这附近呢就不太好去找日线的买点了。所以最好回调找止跌买点会更好。188.034在这附近关注它的止跌力度。而如果继续走新高，那除非你愿意追涨，否则呢这些地方哪怕它涨，也不是作为好的买点。那么接下来我们再看到比特币啊，加密货币市场阿哲呢讲的比较少，不过很多同学呢是比较关注的，所以阿哲也简单提一提，但阿哲讲的可能周期会长一些。好，我们来看一下，这是比特币的一个周线图表。比特币目前的一个行情走势呢，是有一种顶部的结构的，就是很明显有颈线位的破位行为，同时它也走出了之前长周期的趋势线的破位啊，也是123法则的体现。破位之后反抽弱势，而后再次的下跌，走了一个 N 字形结构，并且是吧，颈线位都破了，上升趋势也破了，所以这种情况下呢，它的趋势肯定是不上上涨趋势了，再强也就是一个震荡。所以当下的结构支撑，阿哲认为它是要关注一下反抽的力度。就最近为什么撑住了？一个呢是周线上的龙门线啊有所支撑，另外一个是前期这附近呢都是一些筹码承压转换过的，曾经的高点已经被突破了，是吧？所以这里再次回来呢，所以它是一个支撑。但因为这里有一个顶部结构，所以这个支撑能不能撑得住，就要看一下多空之间的博弈了。所以接下来关注一下，这里呢是不是有类似趋势线的破位，然后呢它形成了一个下跌反抽下跌啊，所以这里呢已经形成了一个下跌结构的雏形。好，后续呢只要反弹的时候，它的力度啊无法去突破这个结构，那么这一波往下，它就会把之前的这个支撑给击穿。那么怎么样去判定这个支撑能不能够撑得住呢？就是尽可能在这里的震荡不要太长。如果你发现它这个支撑点附近一直在震，那么说明它反弹是以震荡的方式来体现的，这种就很弱，它用时间去消耗之前的支撑，那么这后续依旧大概率是会破的。还有一种呢，就是它可能会有反弹，但反弹力度不强，那么反弹无法去过左边这个区间。好，那么后续再有一些启动的阴线，那么就说明它要进入到下一个下跌周期了，反弹就结束了。所以当前的比特币呢，相对趋势上是空方的，不管它这里是走震荡还是走弱势反弹，都不是一个好的现象，都说明未来这个地方大概率会破。至于破了之后会走多远，现在还无法说准，因为我们要看一下它这一波力度，除非有一种情况，就这一波力度很强，怎么强呢？它已经在这里盘了1周、2周、3周，就不要再盘了，要出现一个强势的止跌行为，就要把这根阴线给反包。目前是周线上的晕线状态，就最好能够快速的不要再盘整了，直接出现一根强势的阳线突破，然后看左边的高点是否能过。这种情况下呢，未来做右侧的做多是 OK 的。而在这种情况产生之前啊，你对于比特币的一个看涨啊、看多啊，还是币圈的什么股票看多，都只能看个反弹，看一个盘整周线上的一个反弹啊，而不能说看得太长远。这是整体对于币圈阿哲的一个看法吧。整体趋势已经是反转趋势，后面的反弹震荡都是空方重新找进场点，而多头呢，除非走出特别强势的一波反弹，我们才能够去做更加长远的优势看多。而最弱的情况就是这里走盘整，最弱的情况这里走盘整，那就麻烦了。那么以上呢就是我们对于特斯拉、亚马逊、英伟达和比特币的一个简单的分析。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到第三部分，第三部分的地质标的是 Core 位。那目前我们所看的是 Core 位的图表啊，这一次 Core 位的一个走势不太好啊，它容易走空了，因为这一波股价震荡的时间太长了，它启动的有点晚了。那么这波启动呢，它也是奔着我们的龙门线去的，但很明显这个力度不够啊，离龙门线有一定距离就开始冲高回落了，所以整体一般般。但后续是会有机会呢，阿哲也不会说看得太远，因为它的结构不是很好，不能说直接就做得太长远。所以当前呢，就是之前的一个破位，而后的一个反弹，所以现在只能说看一个反弹。那么极限呢，就是龙门线附近，我们从这一个地方看到这附近已经短线上还不错啊，有10个点以上，所以这个地方做一个获利兑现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后续的空间就放弃，
等后面走出更好的稳定的机会再去看也是 OK 的。目前呢是走震荡横盘，而后启动，但是很明显启动的力度不强。虽然有一根再次的强阳线产生，但最好在2次回调时不要跌破指标带，再走止跌启动，再去看下次的买点吧。我们的一个飘带呢是 93.164 作为支撑，这波回调最好不要破大阳半，然后再去看涨会比较好一点。那么下一只标的我们再看到谷歌。谷歌呢就还是一个下跌反弹的一个节奏啊，因为它这个下跌呢已经是把左边的低点附近给击穿了，所以这种击穿呢就说明它的趋势跟之前有点不太一样，它至少走的是一种震荡走势，是吧？打了一个新的低点 296.9。我们之前有说啊，股价的上涨趋势它一般呢是不打左低的，如果打了的话呢，它就说明它的趋势呢已经开始有潜移默化的变化了，就说明这一波下跌的空方它的力度比之前要强很多。一旦走这种走势反弹不过左高，甚至呢可能反弹都不过之前下跌的一半，再走出强势下跌的概率就会很大。所以当前的谷歌就属于趋势走弱，而后开始慢慢走反转，所以你出现反弹到飘带滞涨。好，所以这里就要开始小心，你只能说先看个反弹，所以这种地方看黄飘带的压力 314.223， 它的上沿呢是 324.864， 而在周线上的话呢，它就还算是指飘带，所以周线长期来看没有太多问题，只是日线开始走反转，所以在周线来看呢问题不大，但是日线呢反转结构一旦形成，周线有可能会被拖累，连续看跌。至少目前周线上它没有出现强势的一个止跌信号，所以当前呢就是一波反弹的看待，能不能继续往后走日线得要先走强才行。下一只个股我们再看到甲骨文，甲骨文就更不用说了，长时间的一个黄色飘带，它就属于如果你要做空，肯定要是找这种强势的一个黄飘带顺势下跌过程当中去进行看。目前呢是不是也还是白玉 K 线反弹之后遇到飘带回落呢没有2次进行破底，但只是暂时的，没有2次破底，这里还是不断的高点下移，所以破底的概率是比较大。如果2次真的不破底呢，就看一下是否能够过左高，左高能过，趋势呢才开始会变强，而后回调不破飘带转止，才有机会走日线的反转。目前呢还太早了，破左低的概率比较大。我们看到飘带的一个价格，它是左侧的游龙和负5线两个数值，它的下沿是 152.273， 上沿是 260.197。那么从周线来看，你会发现它是调到了龙门线附近，但龙门线附近呢，它没有强势止跌，它也是走运线，就跟刚才我们所讲的这个比特币差不多走运线。在某些支撑位附近，如果走的是支撑运线，那这不是一个强势止跌的表现，就说明这个地方的止跌是有的，支撑是有的，但多头呢不是很认所以它没有投入太多资金在这里启动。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种地方，至少它不是一个比较好的做空点。日线上呢，我们去做的也只能是短线的空翻。而从周线看，就要小心这里会产生一波周线的反弹，针对飘带的目标 181.895， 只是我们要明确的启动 K 线，就刚才我们所讲的是吧？2次止跌而后启动，那启动呢，目前是有2个缺口在这附近，所以如果出现阴线反破2个缺口给吞没了，那么这个地方就失败了。所以我们要的是这个地方的缺口不要回补，走出继续的强阳，我们才能够看周线有机会去延续反弹。否则这里就还是弱势的。我们再看到下只股票是 MSTR， 我们近期盘前广播也讲的比较多一直有讲到最好120它那个价位不要破，它那个价位其实就是白 K 的高点回踩，就是它回踩如果白 K 出现的是仿包快速破的话，就说明这种止跌一般属于强势止跌，它又有一个九转在这里，所以这种地方呢，它产生比较强的反弹的概率是比较大的所以我们说120如果不破呢，它是容易再往上去突破这个黄色飘带的。但突破之后能走多远，这个就还看不了那么远，因为黄色飘带目前它还是有压力的 138.013， 所以这个地方只能说看一个突破黄飘带的行情。突破之后，如果像之前这样子突破1根2根就走弱，这种情况下就还是短线要高抛止盈，等2次回踩，看是否有止带附近的止跌才行。从周线来看，它是破了龙门线有效了，它当时在龙门线也是以震荡的方式来运行的，所以震荡久了就容易破某个关键支撑。破位之后，目前在日线产生了黄飘带的滞涨，如果它要继续往上去进行加速，那其实下个目标就是看到周线的龙门线附近，周线龙门线是 169.88， 所以我们要看一步步的从日线跟踪，而后去看是否行情能够推动到周线上。下一只个股我们再看到微软，微软的话它的走势就偏弱因为它还保持一个破底行为。
就指数最近呢是强势的反弹，那也没有破底。那微软呢，它又破了一个低点，所以下跌趋势就容易低点不断的在跌破，然后高点不太容易被突破。所以现在这一波反弹就还是依旧只能看到反弹。就你要知道什么时候反弹可能会被进行一个改变它的意义，就要有一个往上突破飘带，回踩变止带，亦或者是往上把左高给吃掉，给刺破，然后二次回踩不破新低，这种就是很标准的，或者说比较大概率的能够去参与右侧的买点。否则你看到这一波下跌其实都没有右侧点，唯独之前这里才有右侧点，就股价下跌然后往上走突破2根还往上突破回踩止带，就这种地方呢是小波段回踩小波段，是吧？这种就是一个右侧的买点，会比较安全可靠。如果你发现它一直都是黄色飘带，这种就没有必要去买，你就不会说抄底到半山腰，就感觉这个地方好像是一个底部，是吧？买了你发现它无法去反转，就左侧来看有机会，但右侧呢是没有的，感觉这里很强，以为是反转，但其实不是，还是反弹。所以我们很多时候要小心黄飘带呢，不要乱抄底，哪怕买也不要买多，先看反弹，一有不对赶快要跑。我们再看一下它的压力，也是左侧流龙线400.706然后伏虎呢420.754。下一只股票我们看到 ABGO 整体就是震荡，然后不算很强，因为它目前为止还没有一个强势的上涨阳线产生。它的结构有一个二次回踩不破，然后有一个缺口产生，但是最好是能够这么走，就是把左高过一下。它目前没有特别强的过去左高过，所以这里虽然有收敛动作，就是它的龙门线和飘带是收窄的，所以这个地方只能说左侧越来越有机会了，但右侧还差一些启动的信号，强势的确认，所以这种地方就还是震荡收敛，走一个小级别收敛，就缺一个动作产生回踩，那么这么去走才更好去把握它的趋势行情，否则这种震荡过程当中它的低点小级别还在往下走，就会偏弱一点。那么关注一下它的龙门线，最好不要有效跌破，龙门线呢是330.062，近期呢有支撑的情况，因为它跌破1根2根之后就会止跌快速修复，跌破1根2根是吧？跌破1根2根就会快速修复，所以这个龙门线呢目前还行，但它震得久了也不太好，所以要快速启动才行。下一只股票再看到 AMD 遇到黄色飘带，然后冲高回落，是个运线，应该是个运线吧？是运线还是负线？这一天的最高价格是216.7，那么这一天呢216.71，所以它没有创新高，那么不是一个负线，但它的回落力度比较强，算是一个不太标准的运线吧。它目前没有跌破左边的这个缺口和这个飘带的支撑，所以如果收一根阴线跌破飘带的下沿208.706，这就是开始有风险了。当前呢也是在龙门线附近围绕震荡，震荡的时间越久越不利所以这个地方开始不强了，因为之前的反弹都是比较强势的，这一波反弹呢走的比较弱，左高在这里是走一个震荡，不太好，要小心有风险。我们再看到 HOD 这种就是相对的超低的股票，有九转有白玉然后也有反弹，但反弹呢不强，以震荡来去表现。市场的格局这么走的话呢，一般就是空方的优势太大了，你做多的话呢就相对有点堵了，所以这种股票一般就等它彻底走反转之后再去看多，否则的话呢做空的一个成功率会远大于做多的成功率。从周线来看呢，它离龙门线有一定距离，然后周线上它走了一个九转，九转出现不是说直接看涨，这个九转呢和8构成的运线，尽可能至少有一个9的反包出现，然后再去看涨才更有戏否则的话呢就不太好。这个地方除非构成我们的一个周线的九转的反包否则的话呢，在这种情况下呢，它走的是震荡，你去做多，它的一个概率会低很多。我们看一下日线的一个压力位，流龙线77.743伏虎线的87.975关注这两个价格。下一只股票是 APP 产生了是跟 HOD 差不多的在空方趋势下的震荡行情。它的周线呢也到了9，所以你看这个 HOD 和 APP 它都是周线到9，但到9不代表直接看涨。像 APP 它到了9转之后，最好它能够有个蓝 K 的一个反包突破，结合9转，它的效果会更好。这个时候你再去布局可能出现的日线更大级别的反弹才有意义。目前只能说周线它有超跌而后反弹，但反弹力度还没有构成周线级别的确认止跌。那么日线呢产生是一个震荡，所以整体来讲有资金异动，但还没有引发太强的一个变化，它依旧是个黄飘带，黄飘带的一个下沿411.683，
上沿呢是458.564，关注这临近的一个压力位，小心随时的再次收强势下跌 K 线。这里再收强势下跌的阴线，比如说强势底分型破个低点，那么它是会容易继续延续下跌的。我们再看到下只股票是半导体3倍做多，它呢有点强势的超乎意外啊。我们今天说的是股价它这个下跌太强了啊，破了飘带。破了飘带之后1根2根啊，所以这个地方有一个超跌反弹，说明这里是一个诱空行为。好，这个反弹呢到这里左高的地方出现了一个颈线位，出现了一个吊颈线的仿包阴线。本来以为这个地方它确实是一个反抽后的继续下跌，我们是可以这么去看的。当然我们上期呢有说过，这里最好确认一下，比如说出现一个阴线反弹，再出现一个阴线破飘带，这个时候就很判定啊，你就可以这么去看它会破左低的概率比较大。好，不过它后续呢没有去跌破这个飘带，而是在大阴之后震荡，然后往上去翘了啊，所以目前依旧是看趋势上涨，因为它左高啊新高了，除非后续出现跳空缺口之后啊，第二天直接把缺口收阴反包跌破，那么这个时候就比较危险了，你就应该把这一笔交易啊到这里右侧也要止盈了。后续如果股价呢还把飘带给破了，那你就会知道啊，这个地方它虽然过了左高，但只是一个更加深入的或者说诱多行为。那么要小心它这种地方的风险，因为在周线上，它之前是有一个九转长上影线，本周还未收盘。如果在接下来2天啊，它还再次的回落的话，但又是多根长上影线的共振啊，就比较麻烦。所以这里要小心一点，它的缺口不要去回补。如果缺口不补啊，有可能是突破缺口，那后续呢就有机会再次打开空间。我们再看到下只股票是 Circle 很强势的一个上涨，但如果你对于上海趋势图已经有了了解之后呢，你会知道，它这里呢依旧是黄色飘带突破第1根，那么下一根则为关键性的变盘点，而大概率它这里其实就是反弹的概率更高一点。而如果是黄色飘带出现加速的上涨，我们在上期视频讲到这里，黄 K 不破，那么这里可以有继续往上看的机会。那么往上看，它依旧是看反弹嘛，反弹行情出现爆量天量的一个大涨行情，一般就是止盈点啊。所以这一波白 K 的突破到这里，直接左侧卖掉，虽然你已经有很大利润了，就没有管它去反弹反转了。后续怎么看？今天有一根 K 线，2根会构成一个高点，这个地方大概率会有个压力。好，那么后续回调，这里转止带，这里支撑，我们去找买点，亦或者往上突破是最好的啊，往上突破把左边这个高点给吃掉啊，然后再去找回调的买点会更好。那个时候做的就不是反弹了。看到周线，你就会明白，价格走势它是出现了一个下跌趋势了，就低点在创新低，高点呢没有被突破过，所以目前这一波最好破一个高点，周线的飘带啊能够突破回踩，那么这里转止带，那么周线上就看大反转。否则呢，这里是一个周线的反弹，已经到了周线的飘带附近啊，是一个风险点。我们看到这附近底下呢，其实是62.13附近是一个飘带支撑，然后周线的话，它的负线是98.135，然后它的流龙线是75.979，所以这里要注意了，如果收阴线周线破了75.979，就是周线的反弹高点的确认，所以这个地方不能追涨。所以如果您是今天刚刚订阅阿哲频道的同学啊，那么您手中如果还没有我们的上海趋势图，你还不知道手中股票呢它的一个趋势状态的话，大家记得在订阅阿哲频道之后，点击右上角弹窗小卡片，找到助教，而后激活安装我们的上海趋势图的指标模板，那么希望它能够为您带来交易上的帮助。我们再看到下只股票是 Meta 的话，趋势从一个反转变成了一个震荡，但整体还行吧。它是一个走了一个有点 N 字形结构的上行啊，回踩时呢没有去破左低，所以这里呢有一个上行的推动。当上行推动的话，我们可以认为它是走了一个向上的区间，就是下跌行情当中的向上的反弹区间。这个区间它是否能够维持呢？我们需要去往后关注龙门线附近的压力是否能够有效破。目前为止2次反弹都不能站上龙门线，所以趋势呢还是往下运行的，只是短期波段上再往上而已。所以这附近的一个黄色飘带，如果再出现强势出现这种顶分型，强势顶分型，那么甚至把左低破了，那么它这种反弹其实就结束了。所以这个地方最好是要往上站上龙门线，有效站上才会更好看一个底部的反转，否则就还早，它还是一个底部的震荡行情为主。周线的话就是一个长时间上涨之后的一个震荡，很大级别的震荡，而目前周线是偏空的，因为它是黄色飘带，周线的黄飘带
它突破之后是不是走了一根，然后下跌？所以周线来看呢，这里是一个反弹的结束点，所以日线呢目前这里是要小心的，不能随便做多啊。我们再看到 OKO 啊，它是走为了空头。所以这种股票呢，它就是由中期的底部阶段构筑失败，然后转为中期的下跌中继。那么目前就依旧认为它是走一个下跌，而下跌空间是还不够的。因为中继的话，就说明这个地方的震荡它是一个调整级别。好，那么调整之后啊，它往下跌，它这个下跌应该是针对前面这一波下跌的空间。那么现在这个下跌呢，它的一个空间是很少的，它只是针对前面这一波下跌的一个空间。所以如果它真的是一个中继的一个调整后的再次下跌，它的空间所对应的应该是它，时间也是它，那么很明显时间空间还不够，所以这个地方大概率还有下跌空间，那么应该是做空的概率比做多要成功率高很多。所以当下呢，我们就关注飘在附近是否有强势的滞涨行为，有的话呢，一般就是空方进场点。那么这里看一下有龙线 67.351， 服务线 75.003， 关注这两个数值。然后我们再看到 PLTR，PLTR 相对来讲就是震荡啊，底部的震荡。从周线来看是又出现九转啊，不管是 HOD 啊、APP 啊，还有 PLTR 都是周线有九转有蓝 K， 所以出现了止跌涨势停顿。但我们知道九转不一定就是100%的低点，它也有可能会继续下跌，所以在九转之后要确认都是确认。所以 PLTR 也是一样的，最好能够出现周线九转后这一个蓝色 K 线的反包突破，才看一个反弹 160.829 的空间啊。目前没有的话呢，就依旧认为它是下跌的一个中继震荡啊，就不要随便去抄底。有龙线 135.227， 服务线 146.042。再看到下只股票是 Coin， 那么像 Circle 那样的个股涨幅那么大，我们依旧也是看反弹，那就更不用说像 Coin 啊、MSTR 等一众个股了。所以也是黄色飘带，而且它还很顺畅的，一次紫飘带都没有走过，一直都是黄色飘带，所以就一直看反弹。反弹的话呢，就是两根 K 线突破第一根、突破第二根，一般就是压力了；突破第一根、突破第二根，一般是压力了。好，所以突破第一根、突破第二根，一般就有一个压力产生，就要小心。如果后续再顺势强势顶分型跌破黄飘带，一般就是空方的机会。一般来讲，跌破之后再往下跌啊，就是空方的机会。左低是第一个目标，所以这里要小心的是收阴线跌破黄色飘带，黄飘带的下沿目前是 165.38 啊，作为第一个关键的点位，一旦缺口被回补，阴线收出来跌破啊，就说明又是一次空方的点位。我们再看到美光科技的话，它呢相对来讲震荡，就跟我们之前所讲的这个 HOXL 啊，上面做多半导体差不多的看法。下跌破位之后往上要新高啊，像上面做多半导体呢已经新高啊，目前就关注一下是假突破还是真突破。那么像美光呢就有点盘的有点久啊，所以左边的高点之下，这里还无法我们完全去确认它还是上涨趋势，所以只要这个上涨它还无法新高之前，这附近小心强势的下跌信号，最好是顶分型确认。像之前这里是顶分型，但是它不强，因为它这个地方左一没有破。所以这里还没有顶分型，就如果出现一个顶分型产生之后是快速破左一，或者说1-2天破左一，这种就是关键压力位附近的强势滞涨行为，或者说你直接看是否破飘带，不过走高破飘带，这里就比较危险，容易破左低。好，所以飘带的下沿402.749啊，作为一个支撑点。下一只个股看到 MP 的话，冲高回落黄飘带啊，所以它是一个空方行情，而后它算是一种也是中期底部蓄势过程当中，但是目前越来越往失败去走了。前面下跌反抽下跌啊，有过了一下左高回踩，不过左低，所以它是二次回踩，但是二次回踩踩得太深了，直接呢把飘带把龙门线又破了，所以飘带呢又转为了黄色，所以这个反弹就遇阻了。如果这个反弹它后续继续往下破，这么走的话，其实就是空方的机会，就说明这一波下跌啊，针对的是前面这一波下跌。好，所以二次回踩不要破左低，而后往上回归龙门线，这样的话才有机会看一波大的波段的上涨啊。所以当前的趋势呢，更加偏向于第一种可能，就是无法过飘带，而往下可能寻求空方的机会。所以当下啊，我们要看一下它这里会不会再来一个像前面这样子的顶分型往下破这种空方啊，所以这里要小心啊。现在呢是一个底分型，左一没破，如果回落破左低就是风险，所以关注一下飘带下沿58.519。
以上呢就是2月26号美股盘前行情快报，希望对您能够有所帮助。感谢您的收听，我们更多精彩内容下期再见。